而且俊豪嘛一直甲俊杰当做是假想敌。要食一碗阮爸的招牌肉燥面，再去转去哦。好啊，这副阿姐煮的招牌肉燥面，我已经头20几年啊，到即马我是感觉敢若较欠一味的。今仔我特别来好好研究一下。欠一味哦，安尼我当偷偷甲你讲，这上关键的配方就是阮爸对我甲阮阿姊的爱啦。你若想要知影，应该爱等你做爸爸才有法度啊啦。你即摆意思是咧到暗时讲，叫我较紧带你较早细细的囡仔是无？你想要讲啥啦？好哟。哎呦，啊，你哪伫遮？是啊，可是你哪伫遮？你什么时阵来的啊？我已经来足久啊，恁两个人淡薄孤单恋爱，拢无看到我，足够合。啊，你来阮兜创啥？你想要食面哦？这毋是咧，我是陪阮阿嬷来的。阿嬷又来，爱是来遮创啥？伊讲伊要找慧婷因爸爸讲一寡代志。恁阿嬷找阮爸是有啥物代志通我讲啊？我唔知。阿嬷，我和恁爸爸确实无话通讲。刘慧婷，我拜托你，莫阁甲阮俊杰哥哥伫。阮俊杰无适合甲你这种伫咧市场大汉的查某囡仔。你若有影爱伊，就莫耽误伊的将来。阿嬷，对未？我还未讲煞。今仔日我诚心诚意摕200万要来互恁爸爸，100万是要感谢你无顾危险救我的生命，100万是要要求恁爸爸考劝你，莫阁甲阮俊杰交往，结果伊唔肯接受。阿嬷，你哪会当安尼做啦？我安尼做啥唔对？刘慧婷，我拄则讲啊，拜托。拜托你离开阮俊杰，看你有啥物要求、啥物条件，做你讲。董事长，阮啥物条件拢袂接受的，我拄则就甲你讲过啊，请你唔通侮辱阮兜的慧婷。阿姐，歹势啊，我即马就随传阿嬷离开，阿嬷，咱来走。我唔走，才无你讲话地，你对不对？俊杰，阿嬷会安尼做，拢是为着你好。你真正有刘慧婷，骂甲拢唔知影人啊！可是你莫当遐乱好无？俊杰，我嘛是为你好，你敢知影阿嬷为着你，我要去干去好啊好啊，莫直接冤啦，若要冤哦，带你厝安啦，请离开。爸不要紧啊，既然俊杰阿嬷想要甲我讲，那你就好好甲伊讲清楚。董事长，我知影你是一个真成功的生意人，啊，毋过感情较做生意无共款，伊毋是一种买卖，嘛毋是你用偌济钱就当决定一切。我甲俊杰自细汉就互相依赖啊，这种缘分连我家己拢无法度做到。所以我决定要做伙，毋是任何人凊彩就会当甲阮切断的。是啦，妈，伫厝诶，我拢甲伊讲清楚啊。自细到大汉，我啥物代志拢会当顺利，就敢若感情无法度，是嘞。俊杰，你敢真正要害阿嬷对你足失望诶？我为着我的感情做主。我安尼做到底有啥物唔对？假使若是因为安尼，阿嬷就拄要失望安尼，我嘛无话讲。俊杰，你这个囡仔，哪安尼讲袂顺车哈？哦，就是这个刘慧婷，甲阮俊杰带歹，你啥物互相依赖？俊杰，你敢真是想袂清楚？伊是真心伫咧爱你的是无？阿嬷甲你讲，这款查某囡仔我看真多，伊会爱你，是因为你的家境好，
厝内有钱，你有身份有地位，董事长，绝对不是安尼。是毋是安尼？我心内真清楚。你听我详细，你甲只要还阁有我一口气，你这款唔知啥物款家庭出身的孤儿，永远就免想要踏入阮李家大门。董事长，我无法度决定我家己的生死，我嘛唔知影我的亲生爸母是安怎要甲我送去育幼院。啊，不过我是感觉我是一个真幸福的人，因为我有一个伫这个世间上疼惜我、上爱我的爸爸，伊甲我带转来厝的，甲我车养大汉，予我满满的爱。虽然阮家无亲像恁兜遐尔好养，啊，不过阮爸爸从来毋捌予我要过，我从来毋捌予我亏欠啥，所以我一点仔拢袂欣赏有钱人的生活，甚至我就唔甘俊杰，有时阵我会想，假使伊若毋是生伫李家，有伫卡，伊就变成像一个工人啊，啥物代志，我爱听别人安排去做，一点仔自由都无。刘慧婷，你到底是伫咧讲啥？你想要做阮阿妈的家里人啊？你嘛无资格。刘慧婷，你敢真是从来都毋捌想讲，你的亲生爸爸妈妈是安怎会甲你等咧育幼院，无爱伫你？我相信伊有不得已的苦衷。你还是继续对恁养爸安安稳稳过日子就好，其他的都毋通阁想。俊杰，来等。阿妈，阿仔，几个等于你甲可心先等于，我要留来陪慧婷。你俊杰，阿妈，俊杰，先等起，我无代志。有个，俊杰啊，调慧婷的，伊即马需要冷静一下，有啥物代志，另外再去讲。可心，当阿嬷叫你陪伊去慧婷因兜，啊，你啥煞无甲我讲？我即马好啊，你看两妈孙啊，关在家己的房间内面咧互相激气。上知遐尼拄好，俊杰拄好送慧婷等去厝里，毋才会拄着阿嬷。迄毋是拄好，俊杰只啊一个人叫去因兜啦，哪有可能叫阿妈拄着？即马俊杰吼，妈，规工就干那想要甲迄个刘慧婷连做伙，拄只险险我阁叫袂转来呢，真正是吼，明明要甲我气死。妈，那搁较安怎讲，你嘛无应该提钱去刘慧婷因兜，逼伊甲俊杰分手。啊，感情的代志，哪有可能用钱解决啊？飞燕，你即马讲话口气，哪会甲迄个刘慧婷咱共款哈？哦，俊杰吼，就是有你这个妈妈带伊个背仔咧听你啦，伊才会遮好打，即马我的话拢唔听啦。俊杰，阿妈，阿妈，你莫怪我妈。讲真诶，自细汉到大汉，我啥物代志拢会让顺利。不过我即马大汉啊，嘛有家己想法，我总无可能一世人拢听你的意思去做啊。刘烨，你听看恁后生讲这啥物话啦？明明知影阿妈咧无欢喜，减讲两句。对啦，啊你摕行李出来，你创啥？俊杰，顶摆甲阮遮为着爱情离家出走，你想要反抗阿妈？我毋是要反抗阿妈，我只不过是想要一个人去外口的饭店住一阿妈，想要好好冷静一下。要冷静，无需要去住饭店。好阿妈，我会当答应你，莫出去。
不过我也是爱甲你讲，就算你会甲我赶出来，我嘛无可能放弃会庭。俊杰，你啥哪要甲阿妈讲这款的话啦？就是啊，俊杰，自咱细汉啊，阿嬷上听的就是你啦。你讲这话，你拢唔惊阿嬷伤心吗？因为阿妈一直坚持要跳走我甲会庭，我就该当安尼做尔。俊杰，家境无顶对的感情，注定爱失败。俊杰啊，阿妈会失的。妈，我到底是做唔到啥？你搁敢讲你无做唔对？你是真正要逼我甲你赶出你家是无？无彩讲，无彩我安尼千想万想，都想要公来公司交互你。结果咧，你即马为着一个伫咧市场，迄个家境大汉的查某囡仔，甘愿要放弃你美好的将来？阿妈，我知影你对慧婷的出身真无满意，不过慧婷真正是一个真大心、真乐观嘛，真肯拼的查某囡仔啊。俊杰啊，阿嬷无兴趣听你讲慧婷的代志啦。我看你是要去讲啊。刘慧婷是什么款查某囡仔？我无想要了解，只要你讲，还阁有我伫咧，我就无可能互伊踏入咱你家大门。阿妈，阿妈，阿妈，你莫生气啊！阿妈，妈，为什么安怎甲阿妈讲，伊就是听袂落去？阿妈真歹改变伊啊！以后较莫甲伊起冲突，我找一个机会，我叫妈妈甲伊讲，无代志。我会介意俊杰，真正是因为欣赏伊的个性，啊，佮伊对人哦真温柔体贴。对啦，爸爸拢知影啦，吼、啊，就算即马迄个俊杰吼，啥物拢无啊，你嘛是共款介意啊，吼、而且你安尼甲伊做伙，颠倒会感觉搁较轻松，搁较自在。爸爸是希望吼，你莫去互俊杰阿嬷的话去影响着。你若是感觉吼，这段感情值得去追求，你就勇敢吼去甲争取。爸爸一定支持你的。今仔日有代志要甲恁宣布，妈，啥物代志啊？这件代志甲俊豪有关的。阿嬷是想要互恁妈妈转来一品。啊，你若雄雄想要吴香梅转来公司啊？这边我险险啊，搁互掠去。若毋是吴小梅甲因爸爸，还阁有俊豪拼性命救我，恐惊我已经无迄个名字会食。论情论理，我当然爱报答吴小梅这个恩情。妈，你要还伊这个恩情，啊，你会当用别款的方法啊？刘英，你是认为妈妈这条命无法度互小梅弥补伊的过错是无？阿妈，我嘛无这个意思，你莫误会啦。啊，你嘛知影，较早啥物阿姨伫公司咧管理财务的，后来去一品的子公司咧上班。就算你真正想要互伊转来，毋过公司哦嘛无适当的职务互伊啊。哪会无？自从恁阿哥反背咱，恁妈妈就甲北部的经销权收转来，嘛一直拢找无适当的人才，敢毋是？妈，你的意思是你要甲北部的经销权交互吴香梅？伫幼稚接总经理的时阵，伊就一直陪伫个幼稚的身躯边，甲伊同齐拍拼。小妹伫个一品的资历是比你搁较深哦。毋过阿妈，自从我妈接触生意了后，公司的制度已经改变足侪啊，即马公司运作无要亲像较早安尼啊。你的意思是讲，咱公司即马已经改朝换代，拢由恁妈妈伫咧主导，所以无我讲话一地，或者是你嘛袂记得董事长是啥？妈，你是董事长无对，啊，毋过当初是你甲一品交互我，爱我代替幼稚，甲这个责任先担落来。
你会记无？你甲我讲过一句话，你讲公司的一切交互我，你袂阁感谢吗？假使这句话若阁有准绳，那你这件代志是毋是会当我小可参详一下？无毋对，唯独要有香美倒转来一片这件代志，我做主。而且无确定的危险来解救我的性命，我袂用个搁亏欠你。阿妈，你莫互小妹阿姨骗去啊！伊甲俊豪，阮话伊甲吴主任的关系，得要20年呢。上战机中有啥计划？话袂当我袂讲哈。阮妈，迄边阿公阿妈早离婚啊，伊是无想要我人讲孤单一个人，所以无甲即个代志讲出来。不管你安怎解释，我就是感觉这件代志足可疑的。免讲啊，为伫要向美倒转来一片这件代志，毋是咧甲恁参详，是我一个当事长的决定。所以你今仔日，我感觉你毋是咧反对，是咧反对我，都参像俊杰甲刘慧婷咧交往，这件代志你嘛是徛伊迄边来伫咧甲我作对。妈，我即马是徛咧公司的立场，佮甲你讲话，甲你讨论。吴小妹，伊是安怎隐瞒因爸爸的身份？这内面到底是啥物原因？会遐尔啊侪年啊咧？咱唔知影。徛伫我的立场，公司内面若有任何人有互相勾结，有伤害公司的这嫌疑，我绝对不允准的。有我这当事长承担，无需要你的总经理来担。妈，假使你真是坚持无查清楚，你就互伊转来，吼。那安尼我就死心。妈，你即马是咧逼我暗？我无逼你，我只是就事论事。好，这遍我搁再吞论。你是总经理，唔通想讲，安尼一片就是你甲俊杰。假使你若出啥物差错，我赶快来甲你揪落台。妈，阿妈，阿妈，慧丽，歹势啦，我阿妈不应该用迄种不公道理的方式来处理咱两个人的代志。我伫遮替我阿妈可以回一个失礼。你无需要回失礼啦，我知影你嘛无想要安尼，只是想要到咱的考验，佮真正开始啊吼，感觉阿妈刷落来会用更较济的方式来阻挡咱两个做伙。我知，不过我绝对无可能放弃咱的感情的。那呢，你咧？我当然嘛无可能放弃，我只是就唔甘的，看你用要着我甲阿妈中就为难的。只要有你伫我身边，就算天会崩落来，我也无咧惊。我嘛是，只要你伫我身边，我会继续勇敢落去。多谢你。阿姊，那怎你落啊？你两是哪啦？哎呦，安尼感冒嘿！恁两样是安怎？咱面色无介好是冤家是无？而且你咧摕两个物件，哪拢澹落落啊？会去互警察开单，啊，搁落大雨，甲我遐个衫啊，甲澹糊糊，拢弄垃圾啊！我遐个衫拢乌有去啊！姐，我是不是早就甲你讲过啊？去做一个单位，你但是唔肯啊，代志唔才会变到安尼。敢唔知影做一个单位要偌济钱啊？总比遮个衫全部拢用木垃圾去较好啊！对啦，拢怪我啦，我着一散无钱啦，再做一寡戆代志啦。我唔是讲过我会去借钱来互你。因为我感觉我家己足无路用的呢，我创业的资金哦，拢是恁去创的呢。
根本就无人安尼讲你嘛，你想做要安尼想啊？我要安怎想啊？人哦一定会讲我是个无路用啦，靠查某人的臭鼠仔啦。蔡振祥，敢有人安尼讲你？是啊，正常。啊，你毋是念伊要甲张宏结婚啊？啊，搁再讲张宏替你重视，迄是为着你的未来的设想的。啊，你若是真正想要回报伊，以后你著较拍拼趁一个，互嘉文回过着幸福快乐、无烦无乐日子，安尼就好啊。何必着啊等下咧结气？好啦，正常。安尼是查甫人诶，对查某囡仔就较娘诶，知无啦？去甲回家实咧。哎呦，阿姊，回事嘞啦，才几乎回事嘞，给你啦。我手机啦。无啊，你泡啊，泡啊，去着会消啊，泡啊泡。来啦，快点，面头前做这代志。你打电话吼，我刚计较啊。我跟你计较。啊，好佳哉无代志啊！我们好了，阵讲我食袂着因的迄酒。